是信鸽，肯定是西厂那些番子们放的。向西飞了，那就是说，他们的产工已出了京城。奇怪，这般西厂出动这么多人马，就为了追一个有身孕的女人。那会有更多的追兵，看能不能帮上忙。船只若要行会紧搁顺，普罗佩的制造就要看技术。对帆沙、拖磨到车床，拢靠阮的经验甲功夫。船只若当顺时行遍全世界，阮的汗水就无枉费。啊，若开力，阮挖苦刷工了后，一杯不会淡。你哪知开力？为幻想而战，天启纪元全新伺服器火热展开。灌篮高手正版授权手游热血登场。双平台火热下载中，你敢不敢挑一场？为幻想而战，立即下载《天启纪元》。大家话。